针对失联的西藏冒险王王向军的第三次搜救正在紧锣密鼓的准备当中。今天呢，徐州蓝天救援队也对外公布了新的救援进展信息。目前呢，他们已经和嘉陵县当地的官方取得了联系，正在沟通对接相关的事宜。那这几天他们也开始对救援的部分装备啊进行调试和整理。从视频里啊，我们也能够看到，包括有发电机、铁锹、撬棍、油锯、绳索、切割、破拆、照明等装备。我们现在看到的其实只是一部分的搜救装备，说明了针对这一次的搜救，徐州蓝天救援队啊准备已经是非常的充分了，并且呢，他们现在针对前面两次的一个搜救经验，这一次的搜救他们分成了包括搜救组、后勤组在内的多个小组，各司其职，以保障后续搜救的一个延续性。目前呢，我了解到他们应该会在大年三十全员进行一个核酸检测，如果没有大的意外的话，应该会在大年初二全员开拔出发。正是新春佳节之际，所有的救援人员奔赴几千公里之外的西藏，对失联的西藏冒险王进行一个搜救，再次向你们表示感谢。在这里也呼吁大家不要在其他方面对他们进行一个干扰，不要占用公共的资源，让他们保持救援的一个专注度。这一次搜救失联西藏冒险王王向军的行动终于已经迈出了实质性的一步。就在今天大年初二，徐州蓝天救援队啊已经正式的开拔，从徐州前往西藏的伊嘎冰川，对失联的西藏冒险王进行再一次的搜寻。就在刚刚，我们是从徐州蓝天救援队得到了一个消息，他们现在的第一梯队已经抵达了陕西服务区。那在服务区和已经在现场的陕西正能量救援队，还有包括陕西闪电救援队啊进行了一个对接，进行了一些物资的交接。那这两支陕西的救援队也是要助力我们的蓝天救援队对失联的西藏冒险王进行一个搜救。那我们的救援人员全部在服务区简单的吃了个便餐之后，又要继续赶路。由于啊整个路途有3400多公里，预计路途要花费3到5天的时间，也就是大概会在初四初五的样子抵达嘉陵县。那这一次呢，出发前啊，马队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也表示，这一次他们出发的队员一共是有15名队员，已经做好了充分的一个准备。他也表示，人如果在下面一定能够把它找到。所以呢，这一次的搜救我们可以非常的期待，并且呢，这一次的准备非常的充分，吸取了前面两次搜救的一个经验，并且呢，从相关队员那里我也了解到啊，这一次带的最多的物资是什么呢？是油锯。那油锯主要的作用啊，就是到现场进行一个破冰所用。那这一次会有大量的一个油锯在现场进行一个破冰。那这一次的搜救又是否会取得突破性的进展呢？我们大风大浪接踵而来，紧急救援一直在，一切困难一切危害排除在外，无畏艰险飘在大海，迎着风浪不言谈。经过4天3夜的昼夜兼程，昨天徐州蓝天救援队安全到达嘉陵县。在穿越可可西里和唐古拉山口途中，一度由于道路被冰雪覆盖，救援队不得不停下车子，给车轮装上防滑链，冒雪前行。据了解，徐州蓝天救援队到达嘉陵后，需和当地公安部门进一步对接，以便尽快进入伊嘎冰川进行搜救。不过，按照当地公安部门的要求，开展搜救的具体情况需要保密，请大家理解。尽管天空不作美，嘉陵县近日大雪纷飞，伊嘎冰川冰层可能进一步加厚，客观上又增加了破冰搜救的难度。好在徐州蓝天救援是专业的救援队伍，这次也是做了充分的准备，并且信念坚定。马队长临行前表示，若老王在里面，徐州蓝天必定找到老王。今天上午，徐州蓝天启程出征伊嘎冰川，敬请期待。大家有没有信心？有。出发。是。只要冒险王在那个下面，我们就一定能给他找到。把我老婆死了。两个月了啊，你看，哎呀，还是人的吧，还是人的。